好，请我们打开周报的第二页，我要来跟各位分享生命更新的追求。生命更新的追求，我们要讲生命更新的追求，盼望在新的一年，在主的里面，我们有新的希望。主耶稣曾经说，盗贼来，无非要偷窃、杀害、毁坏。我来了是要叫人得生命，并且得得更丰盛。他说：“盗贼来，无非要偷窃、杀害、毁坏。我来的是要叫人得生命，并且得得更丰盛。”所以，我们的生命会有两种可能性，在我们生命的不断往前进的过程，会有盗贼来，会有耶稣来。这两位，我用“位”来称赞盗贼不太很合适。不过，盗贼来跟耶稣来都要改变我们的生命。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都会被改变，只是被谁改变，怎样改变。过去我们常常是被空中属灵气的盗贼所偷窃、杀害、毁坏呢？还是我们常常在主的里面得着生命，并且得得更丰盛呢？上主日就是2013年的最后一个主日，我在这里讲了扫罗在大马色的路上遇见主，以及亚拿尼亚在异象中被阻止是去帮助扫罗的那段经文。其中我提到，无论是保罗也好，就是扫罗，无论是亚拿尼亚也好，神都主动寻找他，主动带领他们，而且愿意一而再、再而三地跟他们交通。神是那么的仔细清楚，神跟他们讲的非常的准确。神跟扫罗说：“扫罗，扫罗，你为什么逼迫我？”并且让他3天看不见。神又对亚拿尼亚讲的那个话之清楚，到谁的家里去？神是那么的仔细，而且当扫罗跟亚拿尼亚有疑问的时候，神总是准确的回复，让扫罗跟亚拿尼亚不会不知道该如何做。但是从我们的角度，从我们这个角度，从我们人这边来角度来看，神的恩典和引导需要人准确的回应，需要人准确的回应。换句话说，如果神光照了保罗，他不肯回应；如果神启示了亚拿尼亚，他也不肯回应，那么这些事就不可能发生。神是那么想要人得着他所给人的好处，其实人不一定得着。那亲爱的弟兄姐妹，很多人说我都得不到神的好处，对，有可能神没告诉你，更可能是我们定义不听。因为这一个缘故，所以那天我就以回应神的恩典作为2013年的最后一篇信息，盼望弟兄姐妹用立志，我要明白神对我个人的旨意来回应神的恩典。刚才我已经在擘饼的时候做了一个祷告，主啊，你今年告诉我什么，我都愿意做。你知道这是个很危险的祷告，对吗？我不知道你刚才做了那个危险的祷告没有。你今年叫我做什么，我都愿意。那天我们的教会填了展望时光卡，有填的请举手，请放下。如果你上礼拜没有填，你可以到外面还可以拿。那么你填了以后呢，你可以写下你自己是收件人啊，李清光，你不要写李清光哦，写你自己的名字，然后你自己的地址，然后放回教会，教会在年底的时候，今年年底的时候会寄还给你。有的人说，啊，我不知道怎么样写了我会忘掉，听说现在手机大部分都有照相机，对吗？拿出来把它拍了，把它留着，你就记得我今年要做什么。如果你还没有填，你可以去填。填了以后，盼望我们在今年好好的立志遵行神的旨意。我也在一年的第一个主日呼吁所有的弟兄姐妹，主日崇拜请不要迟到，主日崇拜请不要迟到，请到的弟兄姐妹，除非你有一个固定的位置，你说我不坐在那边我感受不到神的存在，这个也没关系，你就固定坐那个位置，否则我鼓励大家尽量往前坐。我们盼望2014年
开始，我们大家不要迟到，早一点点来。如果你第二堂实在起得晚了，我们有第三堂的聚会在11点。我不希望你们移到第三堂去，但是第三堂的聚会如果你来也不错，也不错啊，总好过你很晚才进来。所以鼓励大家早一点点来。那今天我们要再进一步用《使徒行传》第9章19的第二段到31节来鼓励弟兄姐妹立志追求更新的生命，以及在生命更新的时候你到底会碰到什么事情。我们一起来读《使徒行传》第9章19节的 B 到31节。那打开圣经或者从周报的那个小字里面你可以看见，我来读19节 B， 然后请各位读20节，我们一直读到31节。19节 B， 扫罗和大马色的门徒同住了些日子，凡听见的人都稀奇，说在耶路撒冷残害求告这名的不是这人吗？并且他到这里来特要捆绑他们带到祭司长那里。过了好些日子，犹太人商议要杀扫罗。他的门徒就在夜间用筐子把他从城墙上坠下去。唯有巴拿巴接待他，领去见使徒，把他在路上怎样看，怎么看见主，主怎么向他说话，他在大马色怎么奉耶稣的名放胆传道，都述说出来。奉主的名放胆传道，并与说希利尼的犹太人讲论辩驳，他们却想法子要杀他。那时犹太、加利利、撒玛利亚各处的教会都得平安，被建立，凡事敬畏主，蒙圣灵的安慰，人数就增多了。从这段经文我们要看4件事情。第一件，请你写下来，生命被更新必然带来自己外在行为的改变。行为的改变，生命被更新必然带来自己外在行为的改变。生命大概是神所造在世界上最奇妙的事物了，就是生命。不要讲说那些会蜕变的动物，什么毛毛虫变成蝴蝶，蝌蚪变成青蛙，这实在太稀奇了。那除非你是农村长大的孩子，或者你是特别有机会到什么农业什么什么所，然后带你去看，不然的话，现在的孩子是没有看见毛毛虫变成蝴蝶的，对吗？有亲眼看见毛毛虫变成蛹，然后裂开来，蝴蝶从当中出来的那个过程，那我知道你们都看过蝴蝶了，毛毛虫大概也看过，对不对？有看过那个过程，然后那个蝴蝶这样出来飞出来的，请举手。哎，不错，我们就够几块真卡郎啊，放下来。可是看起来也不到20个，可是你怎么会相信蝴蝶是毛毛虫变的呢？因为别人都这样说。可是如果你看到，你真的不敢相信呢。那个你常常看到的那只毛毛虫，怎么会变成蝴蝶呢？你不要还我们也看过，我们也知道蝌蚪变成青蛙，对不对？那个黑黑的蝌蚪怎么会变成绿绿的青蛙呢？你不要说这些够奇妙了，我们就说种子会变成小树，小树会长成大树，然后大树会长满了果子，你不觉得奇怪吗？就这样子一颗种子，或者一个婴孩成长的过程，从婴孩、幼儿、儿童、青少年到成人，令人啧啧称奇。生命怎么可能这么大的改变呢？一粒苹果的小小的种子，怎么可以长成一棵又大又结满苹果的树木呢？你不觉得奇怪吗？而一个毫无抵抗跟生存能力的小婴孩，有一天可能变成杀人无数的大魔头，你觉得可能吗？因为这个缘故，我们就知道生命的奇妙。神不仅创造了万物，而且创造了生命。这个生命是源头，是神。特别是人的生命跟神的生命有非常雷同的地方，因为人是按照神的形象跟样式造的，因此人活出来有个非常特别的反应。你知道人会一直转变，人会被环境转变，
人会变，很多的观念改变，所以我们就不一定保证我们会变成怎么样的人。动物大概变化不大，狮子大概就是那个样子，要它不咬人也蛮难的，除非你一直把它喂饱。狗大概能做的事情就这样，老鼠大概是这样，可是人不是，人的差距实在太大了。因此生命这一件事情，我们实在需要好好的思想。但是人的生命有一个很准确的不会改变的，那就是人里面被改变了，外面就改变，不管变好或变坏。一个人里面如果被改变了，外面就改变。一个人生命如果被更新，就会带来外面行为的改变。我们来读第十九节到第二十二节，我们来看扫罗是一个怎么样的情况呢？我们一起来读十九节 B 到二十二节，预备，请。扫罗和大马色的门徒住了些日子，就在各会堂里宣传耶稣。不是这人吗？并且他到这里来，特要捆绑他们，带到祭司长那里。但扫罗越发有能力，驳大马色的犹太人，证明耶稣是基督。扫罗在蒙主光照、安静思想、被人帮助以后，就显出生命的外在表现。他开始宣讲耶稣，他开始活出见证，他开始跟人辩论，证明耶稣是基督。他的生命被更新，他的外在生活也改变了。他为什么会这样呢？因为他内在的生命被耶稣改变了，他真正得着耶稣了，他真正得到生命了，他就会活出一个传扬基督的生命。这个是人生命的特质，里面有的外面会表现出来，里面有的外面会表现出来。特别是好的生命你压不住。如果你被耶稣改变了，如果你得着耶稣了，你会觉得很奇怪，他怎么会自己活出来呢？对，他会活出来。但我们知道一件事情，有的时候呢，那个生命是反应很快的，很快被人看见。但有的人的特质不是这样的，久久没有看到改变。但是只要他是基督的生命，他就一定会成长，虽然外面不一定看得见，不一定看得见。我们小时候有一段时间住在农村，住在乡下。那你知道乡下没有东西可以玩，从学校到家里，从家里到学校是好玩的事，可以到田里面去玩。然后到那里去玩，哎，有时候晚回家还要被妈妈打，对吗？哎呀，在田里面有时候看到一团黏黏的东西，里面有几个白点，后来变成黑点，那是你们不知道，青蛙蛋、青蛙卵。以后那个黑黑的那个呢，就我们每天去看，那个卵呢都不变的，都不动的，一天过去，两天过去，三天过去不动，可是大哥哥们会告诉我们说。他会动的，我们说他就不动啊，他就说过几天就会动，每天就跟他哥哥说没有不动，可是过了不久怎么样，动了，为什么呢？因为时间到了，他会长出尾巴来，黑黑的就长出尾巴来，原来是蝌蚪，以后每天去看他一点点变，一点点变，一点点变，以后他就长出脚来，以后黑色的蝌蚪就变成绿色的青蛙，会变的。亲爱的弟兄姐妹，当生命有了以后，你只要让它长，它就隐藏不住，它就一定会表现出来。不管是好的是坏的，它会长，它会变。基督在我们里面的生命也是这样，当我们从灵而生，接受了耶稣基督之后，这个灵生命就会长，就会长。但是这个灵生命的长跟我们肉身生命的长不一样，不一样。耶稣曾经跟尼哥底母说，从肉身生的就是，从灵生的就是。那换句话说，肉身长的方法是一种方法，灵长的方法是一种方法。肉身长的方法就是你要吃，你要喝，你要睡，你吃饱了，喝足了，睡够了，你就会长。所以小孩子婴孩最重要的就是吃喝睡，加上哭，就是运动，以后他就长起来了。可是灵的生命怎么长呢？亲爱的弟兄姐妹，灵生命长就是顺服，你一顺服灵就长，你一顺服灵就长，你读了神的话顺服灵就长，你听见神的带领，你看了，你顺服了，你就长。亲爱的弟兄姐妹，因为这个缘故，
灵生命跟肉身生命是有不同的。肉身的生命大概因为我们吃喝睡你是很正常的，偶尔会有不正常的时候，但大部分时间是正常的。所以我们这个肉身的成长是大概有一个样子的。我们可以说一个五岁的孩子，哎，你怎么还长得这么小呢？或者我们会说，哎呀，这个三岁的孩子比别的还要大，因为我们大概有个标准，因为我们大概给他吃的一样多，大概给他睡的一样多，大概。可是你知道美国跟台湾又不太一样，对吗？你知道有的时候我们在美国哈，他们在很冷的时候也穿得很少，我们都不行，对不对？为什么？因为我们吃的不一样，我们吃的不一样，所以有差别。他们可以长得很胖，我们很难长得那么胖。他们从小吃的东西跟我们不一样，所以不太一样。但是基本上来讲，人大概是这个样子，肉身大概是这样子。可是弟兄姐妹，灵的生命不是这样。让我告诉你一件事情，就是无论你信主多少年，那个信主多少年不是我们灵生命的实际年龄。灵生命的实际年龄跟我们顺服有关，你顺服你就长。你打开圣经这一段话，你说我愿意听，听了去做，你就长。如果你信主很多年，可是你生命没有长，一点都不奇怪，因为你一直在用外在的样子来做基督徒，而没有用内心的顺服来让你的灵的生命能够成长。因为这个缘故，亲爱的弟兄姐妹，生命被更新必然带来自己外在行为的改变，是顺服的问题，是顺服的问题。保罗就是一个见证，扫罗就是一个见证，就是个见证。第二，生命被更新未必获得他人内在真实的认同。虽然一个人他外在生命的改变，内在生命的改变会带来外在行为的改变，但是这样子生命的改变会带来什么结果呢？你知道生命的成长外面是看得见的，但我发现大部分的人不知道自己在长。一方面我们说你要长，另外一方面我们却说我们长的时候我们不一定知道。弟兄姐妹，孩子们啊，或者说我们自己啦，请问你的生命或者你的肉身的生命啊，在长的时候你自己知道不知道？知道不知道？不知道的。你们知道啊？有时候会知道，就是在你一个重大的转变的时候，对不对？比如青少年期。可是自己的孩子是不知道的。我很喜欢举这个例子，我看到我女儿就把它讲出来好了。她很怕参加我讲的聚会。她小时候写字，以后长大了以后，有一天她跑来告诉我，她拿出她小学几年级的簿子跟我说：“爸爸，你看我小时候的字好丑啊！”我说：“不会啊。”她说：“真的很丑。”我说：“蛮好看的啊。”他说：“你看我现在的字这么漂亮啊。”对，这么漂亮的字是从这个字变出来的。因为他九岁可以写出来的字就是这样，他十九岁可以写出另外一个字出来。我小时候为了教他把字写好，他每次写给我的看，我就跟他说：“哦，写的还可以，不过里面有几个字写的不太好，我们把它擦掉重写好不好？”他就非常不高兴说：“不好。”我说：“擦几个字就好，就先擦几个字。”以后他就把那个空格再填满，填满之后我就说：“哇，这样写起来，相对的另外有几个字也可以写得很漂亮。”就再把那几个字擦掉，你知道吗？到最后其实是全盘都擦掉了啦。可是你要分段处理，是不是？你不能一次处理说整页都把它擦掉，他就不写了，那要写一点，写一点，写一点。后来他字变得很漂亮的时候，他说：“我不相信我小时候写的字这么丑。”对，因为我们长大了。亲爱的弟兄姐妹，让我告诉你一件事情，就是我们的生命是会长的。你不要问长成什么样子，你要问的事情是我有没有顺服主的带领。当你顺服主的带领，你就长了。你不一定要知道你怎么长的，可是当你一顺服主的带领，他就长了。其实成长需要时间，成长也有过程，只要我们肯顺服神，他就会长，或快或慢他一定会长。其实更多时候我们是低估了自己的成长，我们不了解我们在长。但是这段经我们发现另外一件事情，就是扫罗生命已经成长了，他认识主，开始宣扬基督，但别人未必认同啊，别人未必认同啊。我们来看23节、24节、25节。我来念23节，你念24节，我念25节。过了好些日子，犹太人商议要杀扫罗。
他的门徒就在夜间用筐子把他从城墙上坠下去。这些犹太人看见扫罗生命的改变，他们自己却没有改变，他们就想要杀他。你觉得合理吗？哎，人家生命改变了，我生命没改变，我就要杀他，你觉得合理吗？合理。为什么？为什么呢？因为这些人是，哎，我请问你，是扫罗变节还是这些人变节啊？是扫罗变节嘛？哎，扫罗改变了，哎，扫罗改变信仰的对象，所以这些犹太人当然想要除掉他。但是你想想看，这合理吗？合理吗？哎，别人跟你看法不同，哎，你就要杀人害人，背后说人的坏话，对吗？当然你会说，犹太人是自以为他是绝对的对，对，这个自以为就是很可怕的东西。自以为绝对的对就可以杀人吗？这是个大的问题。别人看法跟你不同，你就要杀人，你就要害人，你就要背后说人的坏话，这已经显明了是我们生命的问题。保罗有没有因为他信仰的对象改变？他原来是要杀人的，他原来跟犹太人一起是要杀那些信错了的人，在他观念认为。可是等他后来信了耶稣基督之后，他信仰对象改变，他已经不杀那些原来他要杀的对象了。可是他有没有倒过来就要杀犹太人呢？有没有？你发现了吗？你发现吗？你发现了吗？这就是差别的地方。因此我们发现生命更新不更新有什么区别呢？扫罗原来想要杀信仰耶稣的人，那些犹太人也和扫罗一样要一同杀人。现在扫罗改变了，扫罗不仅不杀那些原来他要杀的人，他倒过来也不杀那些跟他一起要杀人的人。这样讲话不会太复杂吧？你知道哦，这是很大的一个重点，你就知道谁是对谁是错，你就知道生命什么是正的，什么是不正的。他不仅不去杀那些犹太人，如果你读罗马书，你就会发现一件事情，即便这些犹太人想要杀他，很清楚的要杀他，保罗愿意为他们而死。他说，为我骨肉之亲，就是与基督分离我也愿意。这叫做生命，亲爱的弟兄们，这叫做生命。我们已经习惯这世界的模式，我们不习惯神的模式。在这边，扫罗的生命更新未必被别人接纳，未必被别人认同。为什么呢？因为扫罗生命的改变会反映出这些犹太人的生命是错误的。所以我们是一帮一派的，你不能离开我们，你离开我们，我们就把你除掉，这是这世界的原则。因此犹太人只有杀掉保罗，才能够把好的改变的对的除掉，以免自己被反映出来。主耶稣也受到同样的对待，不是吗？亲爱的弟兄姐妹，因为我们是主的门徒，我们理应和他一样被这样对待的。如果我们觉得这件事情奇怪，我可以告诉你，这个事情并不奇怪，历世历代都是这样。亲爱的弟兄姐妹，当我们相信耶稣的时候，当灵的生命在我们里面成长的时候，也有这种问题，也有这种问题，会因为我们外在的改变，就显出别人可能的错误。我说可能，我只讲一个原则，我们不一定对。可是如果我们生命在基督里面，我们被改变，被改变，被改变，我们的反应出来会造成别人生命的缺乏，也因此我们会受到外在的毁谤，不时的谗言，被重伤，甚至被别人在背后说坏话，这是很正常的，这是很正常的，因为这是生命的本质。亲爱的弟兄姐妹，我最近收到一篇网络的文字，其实他不是基督教写的，他不是基督徒写的，可是我觉得他也看到这件事情了。他怎么说？我念给你们听啊。大陆的很多这种东西，不过有的时候看一看也还不错，有些我们没有想到他把它讲出来，不过这个是大家都知道的，只不过读起来还是令人感觉到很真实。他说，每个人身边都会有不同的人，狭窄的人容不下和自己不相同的人，嫉妒的人容不得比自己强的人，愚拙的人容不了有才干的人，卑鄙的人容不过贤能的人。一个聪明的人不会在别人的身上找缺点，而是去找自己是否有瑕疵。一个人不会去说别人和自己过不去，只想考虑自己和别人过不过得去。他讲聪明的人，我觉得那个不是聪明的人，那个是只有有生命的人才会这样。他说，一个人
不要用自己的眼光去解读别人。我觉得要加一句，我们应当用主的眼光来解读别人。因为这个缘故，当我们生命改变的结果呢，就会产生生命和生命的碰撞。当我们生命的改变之后，我们跟周遭人的生命产生冲突。很多时候，当你的灵的生命越成长，你外在的压力就越大，因为你生命的表现越发显示出你跟别人不一样，这个是令人讨厌的事。扫罗就遇到这样的事情，我可以告诉你，不仅扫罗碰到，你我都碰到这种事情的。如果你好好做一个基督徒，我可以告诉你，你在你的公司里面不一定很容易生存。如果你好好的做人，你在你的社区不一定讨人的喜欢，甚至你好好的工作、好好的表现、好好的爱人，也不一定你的亲戚都喜欢你。犹太人要杀扫罗，而且是偷偷的要杀他，这就显明这两边的不同嘛。其实这世界也是这样，我们活在这个世界上面，你会发觉很奇怪一件事情：对的人讲话都很小声，错的人讲话都很大声，你有没有发现？他们的不同在于，一个是在光明中公开的做，一个是在黑暗中私下的做。其实很多时候做法就显出我们的存心。因此，当我们生命改变、更新的时候，我们应该有个认知，就是我们生命的改变未必会得到别人的认同。当我们生命要改变的时候，我们要知道这件事情，不一定得到别人的认同，有可能别人不能认同我们，但是那是他的生命。亲爱的弟兄姐妹，别人对我们怎么样，我常常说啊，是他的事情；我们对别人怎么样，是我们的事情。如果我怎么对他，是因为他那样对我，我要怎么对他，就取决于他怎么对我了。我们不取决于别人的，我们只取决于神。我怎么对他，是取决于神跟我的关系。神怎么对我，我就怎么对人。我怎么对人，显示出我跟神的关系；我怎么对人，显示出我跟神的关系。至于他怎么对我，是他跟神的关系。我们没办法改变他，我们只能改变我们自己。亲爱的弟兄姐妹，因为这个缘故，生命被更新，不一定会得到别人内在真实的认同，不一定的。不一定的，我们不必这样期望，不必一定要有这样子的期望，因为一个人生命的改变通常会带来别人的嫉妒，而且你的生命越丰盛越正确，别人越嫉妒，这很奇怪一件事情呢。通常当一个人的对证明了别人的不对，一个人的好证明了别人的不好，就会带来对方一比较的心情，比较的心情，他会从自我羞愧到不以为然你，到他觉得要做一些动作。那这是生命很残酷的事，这是就是人才这样。我告诉你，狗不会这样，狗不会这样，人才会这样。但是这个并不稀奇，因为扫罗在这边就遇到了这件事情，也是我们在真实社会里面会碰到的状况。但是，亲爱的弟兄姐妹，不要害怕，因为事情到这里不是结束，这只是一个阶段，这是一个过程。第三，我们要来看，那么生命的更新会发生什么事呢？我们来读26节到29节，仍然是我读一节，你读一节。26节，扫罗到了耶路撒冷，想与门徒结交，他们却都怕他，不信他是门徒。于是扫罗在耶路撒冷和门徒出入来往。在这里，我们不仅看见犹太人不接纳扫罗，这当然是有个原因的了，连耶路撒冷的门徒也不敢与他结交。为什么呢？为什么呢？亲爱的弟兄姐妹，因为这些真门徒不敢相信扫罗是真实的改变，他们不敢相信。哎，这是很正常的事情，对吗？因为扫罗本来是追杀他们的人呢，他们已经跑到各地去了，保罗还跑过来，然后保罗就改变了，跑到大马色，保罗改变了，谁知道他发生什么事情呢？我怎么知道他是不是引蛇出洞呢？我怎么知道他是不是要一网打尽呢？因为这个缘故，我们来看生命的第三件事情，就是生命的更新需要时间的证明，时间的证明跟他人的接纳。这是我们生命更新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我们需要时间的证明跟他人的接纳。
保罗怎么可能在很短的时间就改变呢？弟兄姐妹，我们也不可能在很短的时间就改变。生命的改变本来就需要时间来证明啊，我们也是这样啊。生命真的会改变吗？会，但需要时间。我们刚才说到毛毛虫变成蝴蝶，那个需要时间。它是会变，但它需要时间。生命的改变是需要时间的证明。基督的生命在我们里面也是这样，我们怎么可能变好呢？我们怎么可能真正的爱人呢？我们怎么可能把辛苦赚来的钱奉献给教会我有需要的人呢？这个需要时间。你知道因为我是很小的时候信耶稣、然后我对我自己的要求就很高，就是一定要怎么样，一定要怎么样，一定要怎么样。那我现在做传道人做了20几年了，我现在传完福音，当人决志信耶稣之后，我就劝他们要慢慢长。很多人都说要快快长，我从小就被人家教要快快长。你知道我快快长最后的结果就是装吗？因为装是最快的，对不对？装是最快的你要长是很慢的，装是最快的。所以很多小女孩为什么擦口红呢？因为她要变大人嘛。为什么穿妈妈的高跟鞋呢？这样就是大人了嘛。为什么穿妈妈的衣服呢？这样就变成大人了嘛。可是我信耶稣越来越发现一件事情，需要时间，需要时间。我也不是跟所有的信耶稣的人说，所以你就是继续横行你的霸道吧。我也不是这样讲，只是我说要不要把里面跟外面的差距再缩小一点点，我们让里面真正长起来。那我们要知道长起来需要顺服，顺服神。所以当你读到一段圣经，当你听到一句话，当你知道这是神的心意，当你知道神要你怎么做的时候，你就顺服，你就长了，里面长起来，外面就会改变。如果你里面不长，你要外面改变，我在说不是不能，是没用。因为你永远不能用外在的那一个美好来掩饰里面的有问题，对吧？你永远把我没有办法把一个生锈的铁皮一直油漆就让它不生锈，因为锈在里面，你会看到那个油漆会凸出来，因为它里面锈在里面。你也永远没有办法不叫楼顶上的人，你楼上的人去修他的水管，你只要一直在上面涂那个这个油漆，它就能解决问题。不会，它那个水总会找到一个地方出来的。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是生命的问题，不是表现的问题。生命的更新需要时间的证明。所以这些人不接纳保罗不是没有原因的，他们需要等一点点时间看到底他是真的假的改变还是假的改变。但是我们在这边看到另外一件重要的事情，就是当我们生命改变的同时，我们需要一件事情，就是别人的接纳，别人的接纳。我们来看第27节，我读26节，你读27节的两句就好。扫罗到了耶路撒冷，想与门徒结交，他们却都怕他，不信他是门徒。好，唯有巴拿巴接待他，领去见使徒。如果不是巴拿巴接纳扫罗，很可能扫罗在耶路撒冷会待不下去，很可能扫罗会心灰意冷，很可能扫罗会信不下去。因为这个缘故，亲爱的弟兄姐妹，当我们今天在这边一起聚集的时候，又是2014年的开始的时候，我要鼓励所有的弟兄姐妹，我们定了一年我们需要成长的目标。第一，你不要在中间灰心，灰心是很正常的现象。灰心以后耍赖一段时间就怎么样，站起来继续走。我们一起走，一个人不容易。有一首歌说不要独自飞翔，对吗？我们可以走在一起啊。你没参加小组就可以参加小组嘛。你一个人走得很辛苦，不要每次聚完会就马上走。如果你真的没办法，去找传道人说可不可以给我介绍一个小组。因为我们需要大家一起来慢慢的在生命里面看见互相扶持。我有时候会跟小组的人说，有时候我会跟家庭的人说，我说还好我们有一群人，因为不会大家同时都软弱，是不是？只有独行侠会软弱。
因为独行侠没有人可以帮他，他可能长期的很好，他有偶尔不好就不好了。可是我们大家走在一起，你跌倒我扶持，我跌倒你扶持，慢慢慢慢慢慢，这个彼此接纳是个非常重要的事情。我自己做传道人到现在已经二十几年了，我刚才说啊，我一开始的时候我就是刚刚信的时候我就是要求自己要这个要这个要这个，后来我就发觉这个是不行的，要慢慢长慢慢长慢慢长。可是我更看到一件很好的一件事情，就是我这么多年我发现一件事，人是会变的，人是会变的，变不好我就不讲了，人会变不好没办法，对吗？但是我告诉各位，人是会变好的，人是会变好的，在主的里面人是会变好的，人在神的恩典当中是会成长的。这些年我看到陪伴的结果是什么？陪伴的结果就是一个脾气暴躁的人在神的恩典当中，如果你陪伴他，他就变成温柔忍让的人。一个自私自利的人在神的宽容当中，如果你接纳他，你接纳他，你帮助他，那么他就会变成一个宽广慷慨的人。我帮助很多对的夫妻，他们几年都不说话，两方都来跟我说一定要跟对方离婚，或者他们已经几年都没有一起生活了。可是人是会变的，我们陪他，为他祷告，让他里面那个神的生命慢慢长起来，长起来，长起来。我们接纳他，帮助他，他会改变，他会改变。我常常跟那个夫妻两个吵到不行的说，结了婚了，都在主的里面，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对不对？哎，真的，问题是你要睁对眼闭对眼啊，你要睁那个看得见对方优点的眼，闭那个看见对方缺点的眼，你就能够白头偕老。我们没有一个人没有缺点，我们没有一个人不需要别人帮助我们改变。可是这边我们发现一件事情，生命的更新需要时间，需要改变。因为每一个人不太一样，有的人反应很快，有的人反应很慢，有的人很快就显示出他改变了，有的人很慢才显示出。有一次我记得是2003年，我到苏格兰去讲道。那我在苏格兰的时候讲到的时候呢，因为那个是一个古堡，然后外面有非常大的一个林子。那2003年那年就是 SARS 的 那一年啊。我记得那个时候去的时候是春天，是春天。我那春天在苏格兰还很冷啊，我们讲春天是很冷啊。那我就那天早上就去外面走路的时候呢，因为我本来是在那边聚会嘛，可是那时候我们教会有一些需要，我就一直在为教会祷告，看到有同工不会成长，有的同工会成长，我就很难过，一直在为他们祷告的时候呢，我就走到很大的林子里面，你知道有那个 evergreen， 就是即使经过冬天它也不会变黄，它整个都是绿色的。但有些树就已经死了，那多高的树啊，看起来死了，为什么知道它死了呢？因为我就去折它的那个枝啊，就一折啪一声就断了。然后有的人已经开始发芽了，春天嘛，有的人没有。后来我走在那边的时候，我突然呢感觉到神跟我说，感动我说，教会的同工你不要急，有的就是常青，有的时候到了它叶子就掉了，你再给他点时间嘛，春天来了就会长出那个叶子出来了。你知道通常 evergreen 都长不大，最大就这么大了，可是那会掉叶子的树到了夏天的时候开得可大了，对吗？一整棵大树，可是冬天来了它就树叶就掉了。我虽然折了那个枯干的枝子，可是后来呢我就拿那个石头去磕它的那个树啊的那个树干最下面的，我就把它磕开来，哎，还是绿的，有没有死？有的人表现得很快，有的人表现得很慢。弟兄姐妹，让我们彼此接纳，让我们彼此接纳。当你长得快的时候要接纳别人，当你长得慢的时候甚至停滞的时候去求别人来帮助你。在新的一年我们追求生命的更新，透过保罗这一段的经文让我们知道，虽然不一定有人马上能够接纳我们，真实的认同我们，有的是他的问题，有的时候是我们的问题，
但无论如何，生命的更新我们一定会带来外面行为的改变。因为这个结果，我们都讲第四点就结束了。第四点怎么说呢？第四点我们来看第30节、31节，我们一起来念，预备，请。弟兄们知道了，就送他下，打发他往大树去。那时犹太、加利利、撒玛利亚各处的教会都得平安，被建立，凡事敬畏主，蒙圣灵的安慰，人数就增多了。前面一开始我们就说，生命是全世界最奇妙的事物，它让我们惊讶，它让我们惊奇，人的生命的更新更是如此。扫罗一人生命的更新，就带来了犹太人、加利利人、撒玛利亚各处教会的改变。我们的生命的更新也会有同样的结果。弟兄姐妹，巴不得我们生命的更新在今年带来我们家庭的改变，我们工作场所的改变，慢慢来，不要急。但是盼望我们生命的更新能够带来社区的改变、社会的改变。我们一讲到国家就雄心大志，你怎么知道我们不行呢？如果我们都做呢？所以求主帮助我们，让我们生命的改变从小影响开始，先影响我们的家人。如果你家人还有没有相信耶稣基督的，我在年初就再一次的呼吁，你有可能考虑把你们家的某一个人、你的公司的某一个同事列入你一年的代祷名单吗？一年的代祷名单，你慢慢改变，你让他看见。那前面说过，你越改变，可能你外面的环境越困难，因为你有些事不肯做了，你有些事你一定要做了，所以别人可能对你更不满了。不过没有关系，用时间来证明，他不一定接纳，但时间可以证明许多的事。求主帮助我们。我们来唱诗歌最后一首，这样子，我们唱古旧十架第四节好了。刚才我们唱了3节，我们唱第四节古旧十架第67首。主耶稣，我们相信你的生命在圣灵感动我们的同时，我们被改变，那个生命的种子在我们里面就一定会发芽，一定会生长。所以有的时候我们用我们的邪情私欲把它遮蔽住了，有的时候外在实在太困难的环境让我们不敢依靠你，但是我们相信主啊，你的生命会突破这一切的困难。因此我求你在2014年第一次聚会当中，主啊，我们向你所发的祷告你听见，主啊，你让我们的生命被更新，而且我们生命能够成长。主啊，我们相信主啊，你在我们身上所做的，昨日、今日、直到永远，谢谢你，主啊，我们求你自己来帮助我们，谢谢你。我们现在要分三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交通与我们众弟兄姐妹和神的教会同在，从今直到永永远远。阿们。